宝宝护理。宝宝这个月龄还不会爬，正常吗？七到九个月，别人家的宝宝爬得很利索，甚至会站会走了，我们家这位总是慢半拍，这正常吗？大运动发展是个自然而然的过程，每个宝宝有自己的规律。这是世界卫生组织给的六项大运动发育的时间表，在时间段内